老罗捡尸体去了。我在窗户外边。老罗，窗户外边啊，看车。我在一个两杯水外边窗户，老罗直接从楼上跳下去。我操，妹子跳下去了！我操，妹子真猛。我操！看到了！老罗好可怜。老罗好可怜啊，老罗被一锤锤死了，操，老罗可能打了一辈子都没试过遇到这样被人锤死的。老罗把门一扒开，那个锤就那个大锤要开门，你知道吗？老罗一开扒开一锤锤死了。我把录下来了，这经典回放啊。哎，我们来打他。